窝头，给我个双击哦。大冒烟啊！买个啥？吃个海螺，超级肥。出来。干。来个大鱿鱼，给我双击的，12月份都有好运气，而且还有意外的惊喜哦！老爷试试看，好像。芒果，老铁，猜我吃的是啥啊？妈呀，太大了！这有裤带，取一下裤带，干了，给挤一下。海里的冰激凌啊，解解暑。